上课了，大家晚安，大家好，好，你们今天过得好吗？好热吼，欢迎你们来到铁花村。那铁花村呢，每个礼拜三到礼拜天的晚上都会有音乐演出。那今晚邀请到台东在地两组非常年轻的歌手来到这里分享他们的音乐，还有他们的故事。在节目开始之前，有一些注意事项，还有环境要介绍给大家。在我的对面，你们的后方有厕所，待会要上厕所的朋友在对面那里可以上厕所。那外面有一个分类的垃圾桶，如果你的空杯、空瓶、空罐，麻烦帮我们拿回吧台。其余的垃圾呢，请做好垃圾分类，丢在厕所外面的分类垃圾桶。乱丢是垃圾，回收就是资源，要做好垃圾分类，好不好？好。那今晚的消费方式呢，是到我们铁花村的吧台购买饮品，所以如果你待会喝完的话呢，就可以把空杯空瓶拿回去，然后一直买一直买，把我们的酒都买光，好不好？好。手上有没有盖手章？有。盖手章呢，就可以自由进出我们的出入口。在五六日呢，这一排蓝色的摊车是铁花村的慢市集，分成手座还有小食摊。那在铁花坝的旁边呢，跳来跳去的哦。铁花坝的旁边呢是铁花好店，里面有一些铁花村自己出的文创商品，像 T 恤、明信片、钥匙圈、毛巾、笔记本、纸胶带。还有什么袜子，袜子也有。然后在远处有一个木造的空间，那也是铁花好店的范围，里面有一些文宣品，然后还有很多好听的专辑，大家有空你盖个手章，你都可以自由进出。那这个以上呢，就是铁花村的环境，在我的身后，它叫做蓝色小屋。通常在暑假之前、暑假之后，就是礼拜三、礼拜四的节目，我们就会在里面进行。那暑假因为我们以为会比较多人，但好像还好。就是如果人数比较多，我们就会移到外面来。所以如果想要看里面的话呢，你就在暑假过后好不好？礼拜三、礼拜四，我们就会在里面演出。以上就是铁花村的所有的营业项目还有环境。因为很多人会以为这边全世界都叫铁花村，没有，只有这里才叫铁花村呢，好不好？外面徒步区啊，搞大爷、星巴克，那也都不是铁花村。那边有一个市集叫微光集，那个也不是叫做铁花村，那也不是铁花村管理的范围，这样子。所以希望大家可以记住铁花村真正的范围。然后今年呢，铁花村在七月份，是生日月，我们在七月底的时候有一个周年庆，有一些系列节目，欢迎大家有空的话再来。那七月三十号我们有一个春运，就是你可以跟铁花村的员工们玩一些小游戏、一些竞赛，如果有兴趣都欢迎大家再来。那八月十九号我就一直讲哦，八月十九号我们有一个焚风音乐比赛，就是每年暑假铁花村会办理的一个活动。现在是报名的时间，不管你是青少年组还是成年组，一个人或是乐团，有成年组的话就必须要有创作，那青少年的话你可以翻唱，那当然你有创作是最好。现在是报名的期间，欢迎大家有空都可以把这个消息分享给身边的亲朋好友，好不好？好，总之就是欢迎你们来。那我先代表台湾好基金会以及铁花村所有员工，谢谢你们。希望我们今晚都有非常美好的夜晚。那我们就热烈掌声，上半场的演出者 Hazel 宣如。大家好，我是李宣如。然后我今天会为你们唱八首歌，有五首是我自己写的，然后其他三首是我最喜欢的歌手泰勒斯的歌。我朋友都知道我是个非常浪漫的人，然后我很在意爱情这件事情，所以我写的大概 99% 的歌全部都是关于爱情。也就是因为这样，我第一首歌是泰勒斯的一首叫New Romantics， 就是在唱说，唱给这些很注重爱情这件事情的人。Hello everyone, my name is Hazel Lee,
And I would be singing 8 songs today, 5 which are originals and 3 which are Taylor Swift songs. And the first song is New Romantics by Taylor Swift.下一首是我自己写的歌，叫做《半空的房间》（Half Empty Room）。为什么叫《半空的房间》呢？是因为第一句唱说：“我把全部能让我想到你的东西都丢掉了，房间现在已经半空了。”然后最后一句唱说：“在我半空的房间里，我还是想着你。”所以主要就是在说，
努力去放下一个喜欢很久的人。Next song is called Half Empty Room. It's an original, and it's about letting go of someone that you liked for a really long time. 然后背景音乐也是 我自己做的。I threw out everything in my room that reminded me of you. And now it's half empty. I tore out every page and erased every word I wrote for you. Now my diary's nothing more than a leather cover. Guess I really loved you. If I gathered all my tears from last year, I could probably make a river.I'll drown in a second if I took back all the pain and I gave every ounce to someone stranger. He'd probably die in about a minute. Guess I really meant it when I said I loved you. Oh, I really loved you.Actually loves me. Maybe I'd be happy if you never noticed me. Then maybe I wouldn't be such a mess now. Guess I'm just unlucky. Should've tossed a penny in that fountain back in February. Pacing up and down my room, I regret my every move. Oh, those songs are是唱给一样的男生，就是刚刚那个一样的男生。这首叫 No Chance， 没机会的意思。所以写这首歌的时候，是我发现我跟他没机会的时候，然后我就有点生气。生气的原因不是因为他没有喜欢我，是他让我以为我跟他有机会，然后等我喜欢上他后才掉，然后我就很生气。我就写这首歌叫 No Chance。Girl, you like her, then say that she's
Guess I have no chance, no chance for you. And you want nothing, nothing to do with girls like me. Guess it was all a game, just a sick ass joke, just a tour. Friends got another girl around. No chance, no chance. Thank you.